养什么宠物好玩又干净？汪志祥，职业兽医师，犬猫外科专科医生。很多聪明又爱干净的狗狗，比如贵宾，聪明且善解人意，它的毛不易脱落，适合对狗毛过敏的人。还有雪纳瑞、比熊，不掉毛，不体臭，也爱干净。约克夏，不掉毛，不体味，聪明友善，警惕性高。还有柯基、柴犬、金毛、拉布拉多等狗狗，性格活泼温顺，对人友好。平时时间较少的可以选择养猫，猫不用每天带出去遛，只需要每天清洁猫砂、喂食、换水、逗猫玩即可。但猫普遍会掉毛，如果建议或者毛发过敏，则不建议作为第一选择。猫咪品种如英短、美短、布偶、暹罗、田园猫等都是比较好的选择。猫咪是一种爱干净的动物，一天中大部分时间都在睡觉和舔毛中度过。同时猫咪是比较好奇的动物，喜欢一些角落或者柜子上面，所以平时要做好环境卫生，勤铲猫砂，定期更换，清洗猫砂盆。